怎么样，石化？我这红线牵的不错吧？郎才女貌，天作之合，夫妻恩爱，举案齐眉。哎呦，佟玲啊，你睁大你那双慧眼，好好看看，这一对是夫妻恩爱了。那这帮人呢？不管他们死活了啊！哎呦，多经历些坎坷，人们才懂得珍惜良缘。就这还狡辩呢？啊，佟玲啊，佟玲啊！ 你丢失龙骨昏迷三年，为师心痛，但是我万万没想到啊，你醒来以后也不好好查探龙骨之事。哎呦，你这龙骨还找不着了？正找着呢。哎呦，我谁要能为我家音乐做成媒，赏银300两。哎，我来。哎呀，哎呦，不好意思啊。 哪位要寻梅？哦，这个丫头脾气一点都没变。哦，哎呀，疼死老夫了！吃酒。 公子，麻烦你把牌子还给我。这不是你的，这就是我的。你叫张桂花？对啊。这位姑娘，撒谎可不是什么好习惯。管得真多。 只要是挂上合欢树的姻缘牌，都归我们月老庙守护。我们？难道你是月老庙的？在下，月老庙司媒佟玲。一月，哎呀，你给我正经点儿！我好不容易才给你找来的媒人。哎，佟公子，我们一月平时不这样的。这位夫人，不好意思。 在下经验不足，实在是难能为令爱促成一桩好姻缘。谁稀罕你这个媒人？哎，真是太没规矩了。夫人，看您如此诚心，我还是为令爱尝试一番吧。真的呀？那我们一月的姻缘可就指望你了啊！哎呦，这姑娘有点意思。 这月老庙没白去啊！这帮贼人怎么可能逃出我的手心？快走！劫财杀人，横行霸道，六扇门现在悬赏100两追捕你们，你们就算是逃到天涯海角也没用。原来是六扇门的李一月呀！好。 心跳竟与他同步了，我那半身龙骨难道与他有关？哇！哎，看不出啊，你这么厉害啊！出门在外总得有功夫防身，我们彼此彼此。
来，姑娘所托非人，如今孽缘已断，希望你能另觅佳婿。有需要的话，可以来月朗庙找我。啊，多谢公子。染花惹草，真受不了。老实点儿。 大媒人，这钱你想怎么分啊？你总不会想都拿走吧？看来我的龙骨确实在他身上，我得想个办法留在他身边。要不这样，只要你配合我，我给你做媒，这些银两我一分不拿。告辞。李姑娘，除了破案抓人，你还可以有点别的生活。那我也不选嫁人。 你们男人娶妻生子，可不影响建功立业；女人嫁人以后，想再出头可就难了。你趁早死了这条心吧。原来是个连红线都牵不上的天煞孤星。师母，您别生气了，快来跪下。 啊，有那么严重吗？跪下！看看，师母，师妹又做错什么事了？你看看他，整天就知道抓贼。你万一出什么事儿，我们如何与师父交代啊？ 李姑娘救了我。师妹，你带童媒人去做一下笔录，审理的时候用得上。哦，把人带走。不相信你师母就给你上大刑？我师母是担心我抓人遇险才这样。哎，你撒起谎来倒也娴熟啊。我是第二回救你了，李姑娘，你可以直接说多谢恩公。哼。 多谢恩公，我的龙骨果然在此。嗯，怎么不疼了？怎么了，李姑娘？没事。大媒人公，这边请。你看。 三年前明明是你救的李音月，
他还是跟那个童灵混在一起了。当初他俩都反目成仇了，还是挡不住今日的缘分。明明你都已经做到了这步田地，他还是把他骗到了手。什么声音？难道是我的心魔？他不过是一介江湖骗子，你才是除暴安良的总捕头。他明明一点儿也比不上你，可他爱他，他不爱你。你怎么还跟着我？看你抓贼啊。根据我的线报，此人不久前刚刚出入过此地，定有线索。你这个人真是记吃不记打，你伤还没好，若是遇险只怕应付不了。我跟你一起去。你是媒婆不是八婆，不要事事都管好。还不是怕你受伤牵连到我。作为你的恩公媒人，我得保证你得安安稳稳健健康康的参加相亲。哼，我就是不想去相亲，怎么着？要不然你也别查了。你师母，我没想到童公子居然也逛窑子。童公子，他往那边走，咱们继续说。哎呦，这位也瞧着面生啊，没来过我们这儿吧？来来来，我们这儿有雅间儿。准备好了，还是老样子。是啊，你穿的那个。哪儿来的美人？不好意思，他有主了。你什么东西啊？该抢爷看上了你哦。多谢公子，有缘再会哈。姑娘，哎，我想跟你打听一个人。哦，大概这么高，说话冲，爱打人，没耐心，还没礼貌。不好意思啊，公子，你说的那个人，我好像没见过呢。你确定？我看这个人就是你啊。哼，这位公子，小女子温柔贤淑，甜美可人。我看公子一定是认错人了。我都躲到这儿了，看你还能跟过来吗？李月，你在这儿又跟来了。别出声。蟑螂，蟑螂，你什么时候跟人家赎身呀？你就算想查案也不能乱跑吧。放手。我要不放你。给我放手。奇怪，红线为何不受控制？怎么我的法力也顺着这根红线渡过去了？你没事吧？天界自有天规章法，我绝不可能让你一介凡人就此脱身，就此脱身。你三年前蟑螂无身当婊子还想立牌坊啊？这是一桩孽缘，人家恋人吵架，
不可能让你一个外人去抓他的情郎。情郎？我呸！姑娘，起来。你放心，我这就把那个人渣给你抓回来。蟑螂，快跑啊！我都说了，人家是一对儿。蟑螂，你快跑！来人呐，有人偷东西。师妹，赶紧跟上。豹哥，这事儿你千万别让我师兄和师母知道。师母还能瞒一瞒，可师兄，哎。师兄怎么了？哎，师兄有多严，你心里没数吗？被他知道我就完蛋了。不跟他说不就完了？你害怕什么呀？他每次都只凶我一个呀。别人揍你，我都替你挡了。那打我的时候，你师兄，我让你带童公子去做笔录，你带他去天香院。你知道那是什么地方吗？青楼。但我是被冤枉的，那姑娘被他情人打了，我想帮忙而已。今天这件事，我们着实冤枉。童公子，六扇门有六扇门的规矩，纵使你们是被冤枉的，你自己好好在里头反省反省。反省什么？反省现在的姑娘有啥眼下爱蟑螂吗？把他们带下去。是。走。等会儿。什么东西啊？快进去吧。好。看不出来啊，你对这情情爱爱的还挺懂的嘛，一眼就看。别动。你想占我便宜啊？这可是六扇门啊，老实点。明明先前是你占我便宜。你别出声。谁让你话多？我那是怕被人发现，不得已。你要不服？那还好看，我还没嫌弃你呢。哼！哎呀，不会又有什么倒霉的事出现吧？看来这京都太平日子也没几天了。我没杀他。进去杀他，我是冤枉的。豹哥，抓到那人渣了，可以啊。你们俩没事了，出去吧。我没杀他，李天不是我杀的。少在这发疯啊！不是我杀的，杀人可是重罪，等死吧你。那姑娘难道死相可惨了？估计是你们走了之后啊，他又把这男的给找回来了。好言难救该死鬼啊。昨日我能把他抓住就好了，也不至于让那姑娘丢了性命。我没杀他，我没杀他。
师妹，救我！别过来！豹哥，你有没有看到他脖子后面的东西？啊？什么东西啊？我没杀他。那东西，我没杀他。那东西来了。师妹，师兄，师兄，师妹，我没杀他。发生什么事了？你别急，慢慢说。师兄，你记不记得三年前我们在？交出令牌，你回去休息吧。没想到你们六扇门的人员调度这么随便，一块牌子就解决了。这是六扇门内部的事情，与你无关。要我亲自动手吗？为什么不信我？我没有看错，那人脖子背后的符号和三年前那些杀人狂一模一样。我倒认为确有其事。你居然信我？童公子，难得见你能信我，不假怀疑。这玉佩还是三年前的事，看来得向他问清楚。这是哪儿？童公子，枉我才把你当好人，强抢民女，按照律法是要流放三千里的，你放开我。那你就告诉我三年前的事。三年前你取走了我的龙骨，现在还不认账？谁认识你的什么龙骨？没听说过。三年前我根本就不认识你。哼。要不你解开，要不咱俩就这么耗着。哼。不记得是吧？那我就帮你好好回忆回忆。谁呢？真把自己当神仙了！哎，你别跑！傻子才不跑！妈，我不跑！哎呀呀呀！哎呀，疯丫头！哎呦，你又干什么去呀？啊！我昏迷了三年，现在好不容易感应到半身龙骨，我得问清楚。哎呀，龙骨是极其珍贵呀，他一介凡人怎能说去走就去走呢？师父，那您就一五一十告诉我，当年到底发生了什么？为何这姑娘身负龙骨？还与我莫名签订了这红线。哎呀，来，我是告诉你，天机不可泄露。哎，既然他有你把神龙骨，证明你二人命脉相连。难道三年前我和他真的在碧水崖见过？哎呀，这也说不定呀。如果他真的有你半身龙骨的话，哎呀，当他身处险境，受人胁迫，又身负重伤的时候，那你也真是可怜呐。你这……哎呀，佟丽，你干什么去呀？我得回到六扇门，才能调查这鬼屋。喂，
师妹啊，你知不知道我们整天风餐露宿抓逃犯累得要死，你有时间还不赶紧好好享福。这家伙果然在附近游荡。师妹，我看你脸色不好啊，蹲点这种事儿交给我们，你去休息吧。不，我要亲自逮捕这人，让我名正言顺地回六扇门。你别过来，客官，你还没给钱呢。闪开吧你！这二更天的，背着人小姑娘干嘛去啊？小师妹，你说他是不是想带这位姑娘去看大夫啊？我看他情况不妙啊。鬼人章，你拐卖妇女，无恶不作，今日就是你的死期。还听说你这几年一直都在给人办脏事，如果隐瞒幕后指使，那可罪加一等。但只要你能和盘托出，乖乖合作，说不定我们能帮你找一条生路。当然了，你也可以不说，杀了你我们一样可以有线索，说不说？我跟人家保证过了，不能说，不能说。师妹，受不了了，杀了吧。徐员外，徐员外，他是为了他那个病儿子。徐员外，徐员外，一踏锦绣生辉，二踏永结同心，三踏幸福圆满。许员外疑心极重，手段残忍，我只负责将你送入徐府，之后如何你自求多福。等到了堂前，我就把你们一网打尽。没想到我徐府今日还能请到六扇门大名鼎鼎的李姑娘。李捕快，啊，你真以为假扮新娘就能救人了？什么李捕快，他不是早就被六扇门给赶出去了吗？哎，李姑娘，你不是想救人吗？那老夫就给你这个机会。老夫那儿啊，命不久矣，我是心如刀割的，只要你乖乖的嫁给他，陪他阴阳同路，说不准老夫就放了这小女子一条生路。你是嫁还是不嫁？我嫁。这就对了嘛。啊，李姑娘，哦不，我应该叫你儿媳妇儿。嗯，喜婆，哎，继续。请新郎。一拜天地。
他爱子心切就牺牲别人家的女儿，自私自利，有什么话随时去六扇门说，吵死了。你怎么在这儿？我偶遇你要缉拿的鬼人张，便随他潜入徐府，发现你要与这羸弱的许公子成亲，于是我就跟他说，这位公子，你体格太弱，今日夫人是个天煞孤星的命格，我来替你挡灾。可以啊，有两下子。这姑娘是天香院的，说不定和昨日凶手间有什么联系。四怪物已附身那么多人了吗？你三年前在碧水崖，不是已经见识过死鬼屋的危害了吗？三年前，难怪你拿了我的龙骨也不记得。等一下，你为何对此屋如此了解？难道说你也曾经……李姑娘，李姑娘，李月，我的法力，把这包围起来。把人都带走。是。李姑娘本不想让您担心，她如此拼命，也是为了不辜负她师父的期许。三年前，她跟她师父一到碧水崖，就与大家失去了联络。六扇门的援兵到的时候，就已经……这孩子被林捕头带回来的时候，就剩了半条命。林捕头，幸好他命硬，老天不收。难道三年前是我用龙骨救了他？师兄，你找我啊？林捕头，请说。你站起来，我让你跪了吗？您不用多说，师妹是不是出事了？我就知道这事儿不能急，都怪我，我怎么就不拦着他一点呢？我没有怪你，鬼人张及其背后主事眼下已全部落网，师妹此次任务做得也非常好。我就知道他能行。他身边还有个帮手。帮手？谁啊？咱六扇门的人都跟着您呢。就是前阵子在这里拦下师母的那个媒人，童灵。这样，你替我把他跟紧。有任何异样，你及时来向我汇报。是，去吧。童灵这小子还挺会照顾人。谁？你换洗的衣服没拿进来，我来给你送过来。哦，你放那儿吧。你洗完之后，记得把衣服拿好。哦，好。希望用此温泉疗法，能够帮助李姑娘的身体恢复。还有。方才在许员外府上，我的法力为何会突然出现在他身上？明明昨日感觉到灵力浮动，今日却又消失了。
碧玉石、定情珠，穗子用的竟然还是北海水蚕丝。你这剑穗是哪儿来的？我师父留给我的遗物。哎，师父，李一月的师父，为何会用我北海龙宫的东西做遗物？你怎么了？你卑鄙无耻，洗澡水里还下雨。那真的就是普通药浴啊。这伤疤。师父，哎呦，哎呀，慌慌张张的吓我一跳，差点把鱼食扔湖里。师父，你快看看他，他药浴的时候又晕倒了。哎，你们二人同用一神龙骨，如今又牵了这红绳，哎，你的法力才会顺着红线从你身上渡到了他体内。只可惜呀，他是凡人之躯，难以承受，如果没有人及时帮他疏导，恐怕他的魂魄很快就会被彻底冲散了。那若我现在把这红线斩断，取回龙骨，能护住他魂魄吗？哎，万万不可，凡人的肉身脆弱，你还没把那红线斩断呢，他就香消玉殒了啊！哎呀，先前他调用了法力，是为处理徐府之中的鬼物。既然如此，你赶紧试试帮他引法。兰芝千载，琴瑟百年。红绸双牵，鸾凤齐鸣。小心！这是我丢失的记忆吗？那声音听起来怎么这么像李姑娘？难道三年前她受伤与我有关？臭流氓，给我下药，看我洗澡，今天我就要替天行道，让你以后不能人道。李姑娘，你大病还未痊愈，这样大动肝火可不好。你松手。你先松手。哎呀，我算算时辰，这个姑娘也应该行。哎呦哎呦，你们在干什么呀？师父，哎，师父，不是你想的呀。哎呀，这看来这引法确实是有作用啊。引法？怎么回事？我身上沾有你的龙骨，难怪之前阴魂不散地跟着我。你该不会是想趁我病夺我命吧？我们修仙之人也是会遵守天规章法的，不会对你们凡人轻易动手。那这是什么意思啊？啊，你不会想用这破绳子一直牵着我吧？啊，你想得美。哎，你最好注意一下你现在说话的态度，你可别忘了你还有那破骨头在我身上呢，想不想拿回去了啊？你看你自己都承认了，我可没冤枉你啊。谁稀罕你的破骨头，赶紧拿回去。拿？当然拿不出来了。为什么？为什么？
活人取骨，必死无疑，这么简单的道理都不懂吗？月老公公，您是月老，这红线总能帮我们解了吧？省得有些人在那儿说我想得美，他想娶，我还不想嫁呢。剪了。哎呀，这要剪呢，是剪不断啦。为什么？他本来就是天煞孤星的命格，连姻缘都没有，为什么会剪不断？你这人真的很不会讲话。师傅，你快想办法。师傅，你一定有办法。师傅，我来了。月老公公，月老，走啊！师兄，师兄，师妹，月老庙除了姻缘之外，同心锁和许愿牌也是很灵验的。林捕头若是有心上人，可以试一试。童公子，我今日来是来感谢你帮助我师妹查案，此案凶险，若没有别人……哎，师兄，这事儿童公子确实处理不少，但还是我比较努力。嗯，师兄。你既然知道我抓了许愿外，就证明我的查案能力没问题的，可以把牌子还给我了吗？嗯，你不想休息了？我不需要休息。嗯，何况三年前横行于碧水崖的鬼物重现于世，林捕头若是坐视不理，任其泛滥，后果不堪设想。如此情况，哪里是休息的时候？师妹，如果你继续坚持这种怪力乱神的说法，就先别回六扇门了。什么怪力乱神？明明是……啊，师兄也是在担心我。别让我跟师母再操心了，回去好好休息，等休息好了再说。师兄，师兄，今日我二人所言，他连半句都不信。依我看，他执意不让你回六扇门，不过是怕你丢了六扇门的脸。瞎说，我师兄才不是那么……师妹，我想，既然你如此执着，一定也有你的道理。最近案件确实扑朔迷离。要想彻底查清楚此案，还是先回六扇门从长计议的好。谢谢师兄。哦，本捕快现在有正事要忙，你呢就好好待在你的月老庙，好好想想怎么把这破红线弄掉。你确定不需要我帮忙？不需要。师兄，既已帮你拿回令牌，我也该有所行动了。此祸乱人间的鬼物和李月身上的龙骨，其中定有联系，趁此机会我得一查到底。李月逮捕许员外、鬼人张等人有功，特允官复原职。难道只有我能看见吗？大师兄。师兄，我不是早说了吗，师妹就是追查犯人累坏了，看见个疯子就把噩梦里的事当了真，休息几天就好，是不是？是个头啊。那个姓童的媒人也是近三个月才出现在京都的，我让孙豹去查了他的底细，此人来路不明，巧舌如簧，你要对他多加提防。不愧是大师兄，果然看人很准。师妹啊，你不用担心，要是真嫁不出去，你就待在六扇门，咱们师兄几个养你一辈子。是啊，嫁不出去也没什么，还有师兄们在呢，我们一起破案，惩恶扬善。哎呀天哪，一个客人都没接到。你们是吃白饭的吗？京都就算翻了天了，你们也得给我挣钱呀。嗯，都给我卖命呀。鬼物果然都爱往这宵禁窟里钻。金主来了，公子可有相熟的姑娘啊？在下月老庙司媒童灵，不知各位可有兴趣为自己寻一位如意郎君？此人定被鬼物附了身，他身上说不定有我想要的线索。我没有杀人，我不知道当时发生了什么，力量不是我杀的。当初在徐府，那个女孩也像这样。我是被冤枉的，我是被冤枉的。
不错嘛，看来李捕快查案有了新进展。你怎么又跟来了？我不是说了吗，这事我会自己调查。还是说，你找到了能解开我们之间红线的方法？果然是这东西，看来我没猜错。法子暂时没有，红线倒是一堆。走。哎。恭喜李捕快官复原职，小民有一不情之请，希望你能多多相助。我倒要看看你葫芦里卖的什么药。哎呀，让我们祝贺他们牵手成功。多谢恩公成全。我呀，这就去准备下一场，别急啊。哼，事儿被你包下来，办相亲会了。相亲只不过是个障眼法，目的是为了找到被眼附身的人。这鬼物就是眼，说不定还能拆开你我之间的红线。这小子倒还有点用处。查案归查案，就非得让我相亲吗？你破案心切，我也是顺势而为。我可先说好啊，我本身对相亲这件事情是毫无兴趣的，但是如果这件事儿能把咱俩的红线拆开，我勉强相一相吧。嘴硬。这姓童的长得其实挺标致的，有那么点仙气在身上。看面相确实是个天煞孤星。走。去你的！我倒要看看这相亲会怎么解开咱俩的红线。走这边。啊，今日的相亲大会，缘分继续。接下来有请我们第28号神秘嘉宾，大家鼓掌。好。他就是来自六扇门，月凤峰后京都有房，来自六扇门的总捕头林奇。林奇师兄，开什么玩笑？不是的师妹李月来帮林捕头相看嫂嫂。不是说好帮我相亲吗？这么好的男人归我了。你想得美，他是我的，你不准跟我抢男人。是我的，我的是我的。别总想看，他是我的。难道说这几人，你知道把这几个家伙搜罗出来多不容易吗？必须得一网打尽。种种让我确定了，我们都曾面对过同样的敌人，应该都与这鬼物交过手。你是说碧水崖？大师兄，你们怎么来了？师妹。大胆狂徒，
教唆宫门之人殴打妇人，伤人见血，现人证物证皆在，以伤人罪将你带回衙门。师兄，你误会了，是那些人他们。师妹，我跟你说了很多次，这个人身份蹊跷，一定是受他蛊惑才会如此。臭小子，骗人骗到六扇门头上，好大的胆子！带走。是。我，统领。师兄，师兄。老东西，三年前我设计让这二人自相残杀，你却用铜铃的半身龙骨救活了李一月，续了他二人的姻缘。没想到吧，我又卷土重来了，咱们再赌一赌，这次谁赢谁输。言，你这次必不可能赢。月老公公，铜铃又进牢房了。我知道。你怎么一点都不紧张啊？哼，跟你在一块儿发生什么事儿我都不觉得奇怪。那您是神仙，有没有什么办法能把铜铃捞出来啊？嗯，那你是捕快，你有没有什么办法能把我徒弟给救出来呢？铜铃和我说，我们现在对付的东西叫做眼，是什么神仙的心魔。他还说我们三年前在碧水崖见过。月老公公，嗯，你是不是知道什么？哦，对了，你有没有什么法术能够帮人找回记忆的？嗯，天机不可泄露，凡事呢都需要你去。妈，说了等于没说。你们一个个都给我安分点啊。师妹，我只能帮你到这儿了，你可快点啊，别让大师兄发现。都给我出来。是。可不行玩越狱那套，你是捕快，知法犯法更不可行。你也太瞧不起我道德素养了。那我看看你身上的伤。我还以为你要救我出去呢。放心吧，六扇门绝不允许含冤入狱这种事发生。放心，这点小伤对我一个修仙的来说算不上什么。真的假的？还小伤？我抱过的手劲我不知道呀，多少犯人被他抓的时候肩膀都脱臼了。来，妙手回春，来。你是不是忘了自己会什么？没忘啊，妙手回春嘛。这个笨蛋果然又不记得了。来。嗯，又搞什么花样？真的是会点不一样的。舒服多了。这么灵的吗？所以我前一阵子被我师母打了，后背一下子就不疼了，是你帮我治的。你跟我共用一身龙骨，会感知痛觉。嗯。喂，你撒谎，我怎么不疼呢？真傻，只有你受伤我才有感觉，我受伤你不会有感觉的。哦，师兄，都这个点了，你怎么来了？师妹受此人蛊惑，说不定半夜会做傻事，我来看看有没有什么异样。不会的，师兄，师兄，师兄，我们小师妹可是好捕快，
怎么能和罪犯同流合污啊？再说了，有我在，能有什么异样？你现在嗓门大的就很异样。这门为何是开着的呀？生锈了吧？大晚上的，有什么事吗，林捕头？你还给他送药？这是前几日你师妹送给我的，正好今天用上了。姓童的，你那点骗术可骗不过我的眼睛，我一定会让你认罪伏法。请林捕头细查，我相信六扇门绝对不会放过任何一个坏人，也绝对不会冤枉任何一个好人。别耍花招。严加看管。是。师妹呢？师妹呢？她藏哪儿了？那我师妹是不是对你有意思啊？哎，不说话就是了。你师妹可看不上我。哎，感情这事儿可说不准啊。我遵报。哎，师兄来了。回头两岸。这回师兄总不在了吧？这位辛苦。师妹。完了。师兄，我这么晚还在值夜啊？果然被发现了。师妹，我知道你前两天生病发烧，如果觉得累可以先不来六扇门。我不觉得累，而且师兄，我还是想说，你对童公子有误会，他其实并不像你想的那个样子。够了，他的事情我会查清楚的，你早些回去休息吧。师兄，我相信你会查清真相，还童公子一个清白。你这个丫头怎么又来烦我了，能不能别老是。不能。哎。除非你答应出手救童灵。先人不可插手俗事。嗯。怎么问你什么都问不出来。还神仙呢。嗯。红线切莫明白。嗯。事情弄不清楚。我看你怕不是个假神仙。哼。哎，你个臭丫头。说话不过脑子。我罚你。哼。正好我那宝贝徒儿不在，他的活儿现在就由你负责，完事之后我就帮你解开。不要着急，不要慌，很多事情呢都是因缘巧合啊，你现在呢需要耐心的等待啊，记住打扫干净点，不准偷懒。我会监视你。童灵还有颜色这么娇嫩的首饰啊，难道是送小姑娘的？果然爱沾花惹草。你清理好了没有啊？嗯。清理完了吗？嗯。别偷懒啊，我盯着你呢，外面的院子还没打扫的。嗯。这对师徒一点都不像神仙，哪有这样的。哎，你是那天林捕头的师妹？哎呀，童小公子给我算了姻缘，
我一出天香院真就碰上了。他说要是想还愿就让我来月老庙，哎呦真是太灵了。你既然没事的话，又确实有了心上人，能不能帮我把童公子救出来？童公子怎么了？他被人误会骗钱打人，这会儿被关到大牢里去了，你帮我做个证吧。嗯，谢谢。哼，给我回来。起来。为了公平公正办案，未将你调出师妹所辖街巷。没想到我一小小媒人竟让林捕头您如此大费周章。我也没想到区区几日就将我师妹骗的是非真假都分辨不清。林捕头，你就不能信一次李姑娘说的话吗？对付你这样的骗子，这是最好的手段。带走。是，走。我找到人证了。我李一月请求为嫌犯统领证明清白。烛光雨不停，仿佛昔时点暂停，人爱能够继续，直到永恒，直到慢慢的老去。解开。经查实，本案系误判，当事人已确定销案。现为冤犯统领，发放无罪书，以资公告。这样也好，说明六扇门不欢迎你，省得你再来了。你盼我点好吧。哎呀，甩身退，问身退，甩身退。师父，您不喜欢他们就当面说呗，用得着玩民间这套吗？你见过哪家神仙养出个徒弟三天两头就被关的？菩提老祖。哎呀，你这是真本事，一点没学上啊，学会犟嘴了。没这把自己当孙大圣了，是不是？你有人家这个本事吧？师父，你以为你是谁？你师父。好了，师父。三年前我跟他在碧水崖究竟发生了什么？他所说的眼究竟怎么样才能彻底消灭？这个女飞贼怎么就把我龙骨给拿走了？你少女飞贼女飞贼的叫，这回要不是我，你非得把牢底坐穿不可，还不想着怎么好好谢谢我？要不是你占了我半截龙骨，我用得着在天香院费那么多力气吗？你那师兄怕是连抓都抓不到。哎呦，瞧把你个厉害的。本来就是。天机不可泄露，因缘际会，一切都要靠悟嘛。那眼究竟怎么附身在其他人身上？又究竟能附身多少人？你们总得解释解释吧。啊，这为什么只有我跟你们能看见，其他人好像都看不见？是因为我有半身龙骨。哎，小丫头，你答对了。你现在呢是开了半只天眼，北海龙族的龙骨可不是一般的凡物呀。嗯。月老公公。就他，北海龙族，还是龙族的三太子呢，厉害吧？不然你这半身龙骨法力能如此强横吗？眼从诞生之际起便无法独立存在，
只能附身于人才能生存。所以我们之前遇上的都不是他的本体，只是他的分支。那些痴男怨女只不过是为他提供欲念的食物而已。对他来说，本体才值得被保护得格外仔细。我们现在找的只是分支，是他的食物，而根本目的是他的本体。三年前就从我们手下逃脱过一次，如今蛰伏三年，势必要卷土重来。既然你说他不在乎食物死活，那他在京中这三年总要吃饭吧？要是吃饭，为什么我之前没有发现过？人要吃饭，就需要力气，没有力气，嘴都张不开。眼靠欲念为食，他所附身之人这三年都从未产生过欲望，眼在你我相遇之前都不曾在京都现身，直到你我相遇之后，与他相关的乱象才日渐彰显。带走。是。走。月老，你这个老家伙给我等着，我要让你那宝贝徒弟从龙变成虫。既然这眼是你二人重遇之后才重现京都，他所附身之人定与你们相关，你们仔细想想，这三年前后到底都发生了什么。这个眼的本体究竟藏身何处了呢？能被眼本体附身的人，首先必须拥有极强的欲念，但这个人偏偏又在三年间压制着眼的增长，为何现在丧失了压制的能力？原来如此，说明这个人就在我们身边。相公呀，你可一定要好好保佑我们音乐。搞错了，我师母除了对我严厉些，平日里都待我极好，不可能是你说的那样。你要做什么？这里是六扇门，容不得你撒野。放肆！我从头到尾一句话都没说，你都说尽了，我还怎么跟师母解释？你少在这里套近乎，谁是你师母？师兄，也稍安勿躁，都是误会。一月，你别急，我是担忧师母不同意，但从没有怀疑过她对你的呵护之心。你不是要？
你绝对过不了我这关。都演到这儿了，倒也是。哎，公子，你放心，我懂了。师母，你不可以拆散我们。实不相瞒，其实我对童公子也早已动了心。我从来没有见过这么特别的男人，他彻底改变了我想孤独一生的想法。师母，你能明白吗？我该明白吗？除他之外，再也没有一个男人能像他一样让我心动了。演得差不多就行了，不用那么过。我李一月要嫁给佟林。我不是说了，差不多就行了。我这不是为了配合你，还为你专门垫了片叶子。你呀，最好是怀疑对了，不然我在六扇门的牺牲也太大了。谁牺牲大了？嘿，我。你放心吧，我从来不做无用功。根据我们现在已知的时间事件，演本体所在之人必须同时满足三个条件。第一，三年前同样去过碧水崖。第二，平日里能接触到三教九流。第三，与你的关系不菲，甚至介意我和你之间的状态，所以现在我们要做的就是守株待兔。哦，我晚上睡哪儿？啊，你不回月老庙啊？我要回了月老庙，这陷阱谁能信啊？哦，也是。那就辛苦您在我这儿打个地铺了。这些就够了。别跟我客气，暖和。真希望能快点抓到这个眼，好把眼下这些乱七八糟的事情都解决了。放心吧，快了。佟灵，等你恢复了法术，能不能帮我恢复记忆？我师父曾说过，有时候忘记比记得更幸运。有些事既然发生了，自然就有它的道理。可我想知道师父最后到底对我说了什么。我答应你，待我恢复后便为你找回记忆。睡吧。小白脸，你要小心。天生万物有因有果，看来确实有它的道理。
童公子，我好看吗？还是我来替你上妆吧。这可是我第二次穿嫁衣了。眼说不定正躲在哪儿暗中观察呢，看你穿着嫁衣应该会更沉不住气。相逢一世重叠，相见亦或再见，相守一愿永远，细数时分不愿停歇。方才是怎么回事？我不会是对他。张嘴。他是了朦胧的睡眼，不舍又能如何，追逐却太遥远，所以害怕离别，重复着一天又一天。可惜雨会停，风会醒，明日会晴，你愿这夜永不醒，就让那场影倾诉你心底的秘密。烛光雨不停，风不息，时间暂停，让爱能够继续，直到永恒，直到慢慢的老去，直到永恒，直到慢慢的老去。画好了，这颜色我很喜欢。怎么样，我好看吗？好看，好看。我都对了，敌人已上钩。童灵，你没事吧？林捕头，果然是你。大师兄，你都已经受了这么重的伤，就别逞能了，说不定是气血淤积有内伤。咱们这金疮药对你这神仙管不管用啊？你那个法术怎么使得来着？这样还是这样？我教你。相逢一世重叠，相见亦或再见，你看好这样，然后这样。不愿停歇，统领，当雨没关系，我能想起来。打湿了朦胧的睡眼，我可以。不舍又能如何，追逐却太遥远，所以害怕离别，重复着一天又一天。可惜雨会停，风会醒，明日会晴，你愿这夜永不醒，就让那场影倾诉你心底的秘密。如果在梦里能听见你的声音，就当我们杀了他，你就能把他吞占。杀了他，他就是你的。你为什么不杀了他？你给我出来！你到底是谁？出来！我是你心中的欲望，是你求而不得时那颗想争的心。你明明就要成功了，为什么不继续？
你，是你控制了我。我啊，这是在帮你。你若想得到他的真心，就必须杀了他，不然你永远就只能是他的大师兄，你也永远都不能站在他身边。你难道就想这样过一辈子吗？哎呦，月老公公，你快看看他什么时候能醒过来啊。哎呦，这个暂且不好说，以他昔日体质是没什么问题，但是他如今只剩下了半神龙骨，身体呢肯定是大不如以前了。那把我这半神龙骨还给他。哎，不可不可不可，浑然缺骨必死无疑，若你为救他牺牲性命，他该如何自处啊。哎，李姑娘，不过你也别担心啊，有一点我敢给你保证啊，这小子肯定死不了，至于什么时候醒我就不知道了。想想办法嘛。哎呦，实在是没有办法，一切就要看他的造化了。月老公公，你。你一定要好起来，我还等着你醒过来，跟你一起去找寻三年前的记忆，你不能耍赖。你别忘了，你是修仙的龙呀，不能就这么偷懒，知道没有？人家本来就说我是天煞孤星，我刚说要嫁给你，你就出事了，那我不是直接就坐实了克服这件事儿吗？所以你一定要醒过来。师兄，你醒了。医院，我师兄不用说了，我都明白的。师妹，真是痴心一片啊，林捕头。我已经不会再怕你了，你只是我心中的幻想，只要我不再被你控制，你也无计可施。是吗？你难道就甘心看着自己倾慕多年的小师妹就这样被人横刀夺爱？他找的那个男人根本就不靠谱，迟早有一天他会害死他的。错了，要害死他的人是你。我要相信师妹，我不能伤害师妹，我要相信我师妹，我不能连累大家，不能连累刘山脉。你是一直都守在这里吗？你醒了，太好了，我没把你克死。你再用力一点，我伤口恐怕要裂开了。
哦，对不起，你起来吧，我给你换个药。你可吓死我了，月老公公说你的伤得慢慢养，不过现在看好像也没有我想的那么严重。你还不相信我呀？咱们先把衣服脱了，我重新为你包扎一下。说脱就脱，会不会有些不好？都脱到这儿了，就停会不会有些尴尬？干嘛？你别多想。你干什么？李月，你想没想过？想过什么？有没有想过修仙呀？你看你现在都能把大伤口变成小伤口，还是挺有天赋的。不感兴趣。修仙可以长寿，多少帝王将相求之不得。长寿有什么好的？人活百载，生老病死本来就是规律。我硬是活他个千年万年，到时候亲朋好友统统都不在人间了，不就留下我孤零零一个人了吗？你不是还有我这个？你是不是看出师兄对我感情深厚，就把自己当靶子，遇险也不跑，留着给我师兄捅。想要引蛇出洞，总要有人做靶子，不然留你直面危险，岂不是我的失职？哦，你这是心疼我了。
李姑娘回来了。岳老公公，那、哇，不错呀，李姑娘，你比我这个徒儿靠谱多了。一月，吃不吃橘子？应该的，我们六扇门啊，绝不允许这种东西泛滥成灾。我先去给他处理了啊。橘子。哎呀，真是当局者迷，旁观者清啊！徒儿，你得罪了人家姑娘，还不赶快去哄哄啊？哎呦，这个姑娘不吃了，就当是孝敬师傅了。我到底哪儿惹她生气了？一点事儿不干，净在这碍眼。你能不能起开？没看见我在打扫卫生吗？啊！一月，你放心，我一定会替你找到师兄的。算你识相。你是该抓点紧，不然我们谁都不知道我大师兄会被眼折磨成什么样。这边的卫生，你自己收拾吧。师妹，师妹，师妹，不好了，出事儿了，出大事儿了！师兄，师兄说要把六扇门总捕头的位置留给你。什么？诸位同僚，见字如晤。当你们看到这封信的时候，我已经离开六扇门了。不要试着来找我。六扇门总捕头的职位暂授予我师妹李一月代行。师妹，对不起，之前没能相信你，让这鬼屋泛滥开去，附身在平民百姓身上，伤及无辜，造成诸多悲剧。为了弥补我所犯下的过错，我会想方设法了结此物，不愧于师父教诲，也不愧于诸位信任。师兄去哪儿了？我怎么知道啊？师母知道这事儿吗？师母不知道。你怎么不看着他点儿啊？你说我能看住他吗？一月，你先别急，想要找他得有方法。等等，你们在说什么？我能不着急吗？一月，到底什么东西啊？我知道你在，我已经有了除掉你的方法，给我滚出来！你发什么疯啊？不去杀了那个混账小子，难道想了结了自己吗？三年前，我与师妹一起跟着师父远赴碧水崖查案，但因我受人袭击，不得不在调查途中暂退。等我带人前去增援时，师父已经牺牲，师妹也身受重伤，昏迷不醒。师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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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的欲望我听见了。当时我师父以为靠着自枪就能将你消灭，实际上你一直藏身于我体内，蛰伏了整整三年，对吧？不愧是总捕头，既然你都知道了，我也没什么好瞒着你。欲望，是你的欲望将我救活，真奇怪。明明那时你有那么强的欲望，可回来之后却无欲无求的像个和尚，害得我到现在才勉强恢复。不过没关系，一切都还来得及。我给你我的力量，我助你杀了那个臭男人，
夺回你的小师妹。那我说了很多次，我不会和你合作的。哼，你真没骨气。没有骨气的是你才对，我这么不配合，你为什么不离开我？是你不想做，还是你做不到？当初师父自枪没能把你消灭，是因为在他死后你附身于我。可我若选择一个无人之境死去，你是不是就不会再附身他人？疯了吗？你这么做可是要死的。姓林的，你不怕死吗？你难道就没有想要的东西？要是真嫁不出去，你就待在六扇门，咱们师兄几个养你一辈子。是啊，嫁不出去也没什么，还有师兄们在呢，我们一起破案，一起抓人。我想要的从来没有失去。啊！师兄，你们都别过来。大师兄，你先别激动，我看到你写的信了，我知道你是想解决眼。眼，此物为眼。是，此物名为眼，乃非凡俗之物，常年以人欲望恶念为食，为强大自身四处作乱。林捕头，你先前就是受他影响了。别过来。师兄，你听我说，你不用死的，统领有办法对付此物。他知道你到底是谁。我并非凡人，而铲除此物就是我分内的职责。我之所以与李姑娘私定终生，不过是发现眼的本体一直在受他影响。对对对，师兄，我没有想过嫁给他，那就是我们演的一场戏啊。只要你能让眼不再获得力量，我们就有办法让他离开你的身体。林捕头，你不必以死明志的。师兄。师妹，来不及了，我已深受这眼控制。不会的，师兄，你相信我们，这次一定可以找到解决之策的，对不对，统领？既然事已至此，师妹，我不会再让你受任何伤害，纵使我死，也绝不再让这鬼物无法无天。月小姐，统领，统领，你没事吧？统领，没事，只是动了真气。师兄，林奇。你也太天真，太小瞧我了。你不过是个凡夫俗子，难道真以为仅凭你一己之力能将我铲除吗？世间万物皆有规律，你瞧不起我凡夫俗子，还不是附身于我，苟且偷生。师兄。师妹，你放心，既然有办法压制此物，我定会将其消灭干净，绝不让你再受伤害。师兄。统领，统领。还没找到你师兄。师母，您先去休息吧，我们会找到他的，别担心。你说这孩子明明平日里是你们当中最稳重的，怎么一下子……师母，你放心，我一定把师兄找回来。你先去休息，若是大师兄回来看您如此担心，反倒会心里不舒服啊。啊，师母，您先去休息吧，我跟你们一块儿等啊。放心，交给我们。你伤还没有好，自己也小心点。别到时候我师兄那边还没有消息，你这边又出了事。当时情况紧急，谁知道他又会做什么？难道说他还是想和眼同归于尽吗？
我觉得当时你师兄只是不想连累你。若换作是我，也会跟他做出同样选择。只要京都百姓安康，即便是死，又有何可惧？凡人未死不是常态吗？我是一般凡人吗？我只怕没能死得其所。无论是遇上怎样的危险，怎样的困境，你也只想着一心救人，从未有半分退缩。可你这样要强，也会累吧？一月，你有没有想过？又来了。我说了，我不想修仙。可像你这般形势，总少不了身受重伤。若是不慎，说不定真的会丢了性命。这正是死得其所。可我的感受呢？你曾想过吗？我是生是死的，你那么紧张做什么？你修你的仙。一月，一月，别慌，我马上带你回月老庙，去引法调息。统领，我三年前好像就见过你。你想起什么了吗？对不起。一月，怎么回事？我的法力回来了。你不是我唯一的朋友，那我可以做你唯一的。唯一的什么呢？心上人。你不会是想趁我不备偷袭我吧？哦，等等，你还没说清楚呢。唯一的什么？就是你方才说的唯一的心上人，你可愿意？大事未决，统领啊，你身为修仙之士，怎么能为儿女情长所牵绊啊？所以为师要罚你，罚你要好好跟着李捕快，当牛做马，为首是瞻，不得有任何二话。
少了。你昏迷时，我的法力全都恢复了。演的事你现在也不必担心，我暗中已在京中布好了局，只要演艺现身，便会立刻提醒。怎么还有这么多？你先好好休息。哎，我不要，我现在一点问题都没有，来十个我打十个。嗯，我知道你能打，但我还是希望你能好好歇歇。就请李捕快在此等候。哎，我，嗯，哎，我，嗯，跟他相处这么久，还是第一次感觉他跟凡人有些不太一样。堂堂总捕头，离群所居，过得像个流浪汉。你真把自己当救世主、苦行僧了？喂，别动，大姐。我的身体。你想当孤胆英雄，靠你一己之力将我铲除啊？我当是谁？原来是六扇门的林捕头啊！你不为我所用，我就碎了你的心愿。送你去死！看不出来，咱们林捕头长得也算一表人才。住手！大胆狂徒，竟敢对官府之人动武！林捕头，你不会以为能降得住我们吧？师妹，你不想救他吗？你明明可以拥有我的力量。上！师兄，师兄你怎么样了？哪受伤了？你怎么能站在那儿任他们打呀？师妹，既然我无法将他压制，你直接将我斩杀。师父，逸月，我无法将他压制，你直接将我斩杀。师父。师妹，天地无极，八法雷霄。你做什么？大师兄，你放心，我不会伤害他的。师父，依月，师妹，依月，依月，依月。我记起来了，三年前我师父和我师兄说过同样的话。眼到底对我们做了什么？我到底要怎样做才能将他彻底铲除？玉，玉，一月，你不是说想知道三年前到底发生了什么吗？眼下我的法力正好恢复了。就在这儿，不用回月老庙吗？动这个法术不用弄个什么阵法器什么的？不用，既然是帮你回忆，就留在你最熟悉的地方更为有效。哦。怎么回事？你的法术没用吗？再试一次。好。
怎么了？这是上仙设下的禁制，不想让我们知道三年前到底发生了什么。难道这眼还有同伙？你再试试看。此人法力在我之上，若是强行突破，会伤到你。统领，眼当初害死了我师父，如今又控制住了我师兄，我必须弄清楚当年，才知道他到底有什么阴谋诡计。再试一次吧，统领，我不怕受伤。让你好好看看这天下最大的欲念。你了，害三太子是你。三年前就是你们江夜放出来的吧？你们师徒联手演了一出戏，就是为了让你得道登仙吧？这跟我得道登仙有什么关系？当初你们师徒下了好大一盘棋，却没想到中途被我和我师父抢了功劳，所以你才如此狠心将我们一同斩杀。什么上仙限制，什么半身龙骨，我们都只是你成仙路上的一颗棋子罢了。这其中一定有误会。通三太子，你是北海龙族长命无忧，我们这些凡夫俗子在你们眼中不就如蝼蚁一般，想杀就杀，想用便用。一月，你到底在说什么？你到底回忆起什么了？你手染鲜血，滥杀无辜，现在却装作一副什么都不记得的样子，还真是处心积虑，步步为营。我确实不记得三年前发生过什么，这点我从来没有撒过谎。我居然还把仇人的东西当作宝贝带在刀上，真是蠢钝至极。明明当初我跟我师父都是为你所害，可事到如今，我却又一次上了你的当。统领，同样的错我绝对不会再犯第二次。一月，你要相信我，
我绝对不可能害你，更不可能利用你来得道登仙。天道凛然，也绝不会允许我们肆意戕害凡人。天道，你还有脸在我面前提天道？天道若是凛然，第一个该诛杀的人便是你。从我们认识以来，你和我所经历的一切，在你眼中都是谎言吗？从我为你动了凡心那一刻起，就再也没办法成仙了。你闭嘴！你少在那装深情了。当初一定还发生了什么，这里的记忆肯定还有残缺。一月，你要相信我。你不记得，就可以当一切都没有发生过。你不记得，就可以要求别人原谅你，让一切都重新来过吗？那是我师父。你说啊，一月。师妹，你下不了手，我来。一月，也许这恰恰就是眼的诡计，他本就擅长蛊惑人心，是真是假都能区别。我师父的死难道也能作假吗？三年前，三年后眼祸乱四方也能作假吗？你害死那么多人，有什么脸面在这里冠冕堂皇的当好人？月老，别白费力气了。三年前你法力大损，三年后你藏身月老庙，只让你的徒弟四处为你奔波，就是因为你眼下已油尽灯枯了。难怪如此急于送童灵成仙，你这个做师傅的倒也算是尽心尽力，可惜你们没有想到，这棋盘上的棋子不想再被你们玩弄。别跟他废话了，师妹，一刀砍死他，给我们师父陪葬。我倒是要看看这帮神仙的血是不是跟我等凡人一样是红的。怎么会？
你不是已经被医院刺伤了吗？怎么会出现在这儿？医院，就算你现在不相信我，也要相信你心中坚持的正义。我们现在共同的敌人是炎，炎利用了你的师兄，别被他蛊惑了。医院，相信自己。那一刀只是障眼法。不论三年前究竟发生了什么，至少有一点我能确认，如何将眼彻底消灭才是真正刻不容缓之事。若是将铜铃、月老头一并除了，凭我一己之力只会让眼继续为祸四方，这反倒是违背了师父的初衷。可师父是被他害死的，林渊为何执迷不悟？言，你这个无耻之徒，在人间祸乱四方，只是多少无辜的人家破人亡，妻离子散，今天你也该为自己犯下的罪孽偿还代价了。老东西，你用残存的法力编出这双喜劫把我逼出，你已经油尽灯枯了吧？简直是一派胡言！你看老夫今日就带人把你给灭了。言，你靠欲念为食，不知祸害了多少凡人百姓。你要知道，多行不义必自毙。老妖婆，这回你就别想逃出升天了。徒儿啊，剩下就交给你了，我一把老骨头实在是打不动了。放心吧，师父。医院，你忘了我和师父当年是如何惨死的吗？你怎么能对这个道貌岸然的神仙不信？他害死了我，又险些杀了你，他做这一切只是为了成仙。你就是他渡劫登仙路上的垫脚石。他们神仙哪会管你们凡人死活？他所说的话、做的事，通通都是骗人的，是幻觉。医院，岩本就擅长此道，三年前他就是利用此番幻境，骗得你我反目成仇。骗！我说的都是实话，你们少在那儿假装正义。好，林奇，你再不醒醒，你的好师妹可就要命丧黄泉了。师妹说的没错，杀了他们却纵容你存活于世，本就违背师父初衷。那两个神仙怎么样？等消灭了你再做定夺都来得及。为什么？为什么？你们一个个都能将血海深仇放下，你们的欲望呢？你们的恶念呢？凭什么你们说不恨就不恨，说不后悔就不后悔？我师父说过，人生苦短，可正因苦短，才更要珍惜眼前。一月，人生本就苦短，你的路还很长，不要沉溺于苦痛之中，被恨意蒙蔽双眼。我绝不会再被恨意蒙蔽双眼。言，你休想再用幻术，骗得我自相残杀。我今日绝不可能让你再次逃出升天。那老东西都已经不行了，就靠那两个凡人，外加一个尚未成仙的北海小龙，难道还妄想将我覆灭吗？你们别忘了，我可是有千百年修为的。你可不要小瞧尚未成仙的小龙，我不成仙只是不想成仙。天地欢喜，自在逍遥，哪样不比三重天断情绝欲的神仙好？这次我绝不会允许你再度祸乱我所爱的人间。徒儿，你要干什么？师父，你筹谋三年仍未重伤此眼，我只能另取其道。这个我知道，
可是你现在用法术的话，你的灵识就会破损，难道你之前的修为就不要了吗？啊！比起修为，更重要的不正是诛杀邪恶，还世人们一个干干净净的人间吗？我在下面太孤寂，我要去陪他了。不会的，师兄，你不会有事的，别说丧气话，你不会有事的啊！能够将眼消灭，也算弥补了我心中愧疚。若不是我当初心生欲念，也不至于让眼趁机而入，献身净土，附身他人，残害百姓。我本应守卫净土，可现在却成了最大的恶人。师兄，这些都不是你的错，都是眼。是他祸乱四方，是他操纵了你，是他故意制造幻境蛊惑了三年前的所有人，破坏了师父的计划，才害得你们也一同中招，都不是你的错，师兄。你放心。兰芝千载，琴瑟百年，红绸双千，鸾凤齐鸣。师兄，我答应过师母，一定将你好好带回六扇门。我答应过的事，我绝不食言。双千，鸾凤齐鸣。师兄，我求求你醒过来好不好？你不要离开我们。师兄，师兄，你吓死我了！
时也，命也。师父，三年了，我们终于将眼彻底消灭了。当初您的牺牲并没有白费，当时我们已经成功大半，只是眼过于狡诈，故意制造幻境引我与童灵反目成仇，这才让他找到一线生机。他虽逃走，却身受重创，藏于师兄体内三年，现如今重现天日，我们已合力将其解决。只是师兄现在还在养伤，师父，我们没有辜负您的期许，从此以后他绝不可能再为祸人间了。闪门者，六闪者者，厚德原本，高阳正顺，成凶除恶，在所不辞。统领，一月啊，你们的婚事怎么安排呀？师母操心着呢。师母，我倒是没想过呢。哎，那正好，择日不如撞日。我们去月老庙算个良辰吉日吧。师母，请。到时候啦。童灵啊，师妹就交给你了。交给你了啊。放心吧，林捕头。李师母来了，月老，咱们两个长辈啊，里面聊，让他们两个小辈呢，在外面当账。嗯，好啊。嗯，一月，四方除暴安良，你我携手闯荡江湖，看遍这大好河山。好。一月，嗯，你去看看师母他们在聊什么吧。哎呀，你说你师父一个老顽童，会不会在成婚的时候整蛊我俩呀？说不定哦。那我还真得去看看，等着我啊。去吧。最后一场的时间都没有吗？师兄，您吓死我了。徒儿，是一
明月，我到底还能陪你多久？童灵，月，师母跟月老公公选好日子了，就定在下个月。童灵，童灵，去哪儿了？童灵。怎么了，一月？我的红线，我的红线去哪儿了？什么红线？你手上戴着的不是只有手链吗？不是师母，我这一直有个红线，我现在怎么看不见了？啊，月老公公，一月，你先别着急啊。我那个徒儿呢？说不定突然间有什么事儿，没来得及跟你说就走了。先前你用他半身龙骨和法力才能看到这些，如今他刚经历一战，法力不足，看不见也是正常啊。你别紧张。你确定？哎呀，这丫头，我骗你干什么呀？我现在就去把那臭小子找回来，我去问问他，有天大的事儿也应跟一月姑娘说清楚呀。啊，看把一月姑娘气的。是啊，一月，也许童公子临时有事要忙，他师父都在这儿呢，跑不了啊。嗯，好，反正只要有这根红线在，无论是逃到天涯海角他都躲不掉。对，那他跑不了。那徒儿，你灵识不稳，等着为师给你护法。师父，算了吧。三年前您费心费力将我二人从鬼门关前救回来，功力已经大损，如今将眼彻底封印后更是强弩之末，就算您现在为我护法，以我现在的法力恐怕也只能从头再修炼。哎呀，我都跟你说过了，但是这次你一定要听师父的，现在立刻马上跟你回北海。我还有最后一件事情没做完呢。哎呀，都什么时候了，火烧眉毛了。徒儿，李姑娘的我来解释，她对你是一往情深，肯定是能理解的啊。以她那个脾气，要是知道了我现在这个样子，定要把那半身龙骨还给我了，就算是上刀山下火海抛出这条命，他也不会怕。无论是三年前还是三年后，他何时退过？您看，他知道我们是神仙的时候，根本不像他人那般小心谨慎。正因为他对天地之间的一切都一视同仁，师父。像他这样肆意潇洒的人，若是知道我要死了，定会做出傻事。傻徒儿，你听为师一句劝啊，我就不信李姑娘还能追到阎王殿去呀。别说是阎王殿了，只要他想，他就敢去。哎呀，天煞孤星的名号可不是白叫的。所以如果时间不够的话，我只能先另想他法。你要干嘛？师父，你看，先不说别的，我这次签的姻缘线算是郎才女貌，天作之合吧。沙徒儿，你不会打算我在人间百载，见过许多人，看过万家灯火，也见过战乱纷争。有时候就如你所说，
长命无忧又有什么用？如此伎俩也是无趣。直到我遇上了你。你真是记吃不记打，你师母刚因为这个事揍过你。她也是担心才会如此，她越是担心，我越要证明给她看，我会成为天下第一女人，不嫁人一样能挣钱给她养老送终。一月，待我走后，希望你有朝一日可以成为你心中那个自由自在无拘无束的天下第一女捕头。徒儿，你真的要对她使幽王情咒吗？你要知道，此咒无人能解，一旦用了将会断情绝爱，你对她来说就彻彻底底是一个陌生人了。徒儿，你一定要想清楚啊。不对，我明明感觉到他来了。童灵，童灵，我知道你在，你出来。不管你遇上什么事，我们一起面对。不要吓我。没有什么事是我们携手解决不了的，你出来好不好？你跑哪儿去了？我还以为你出了什么事呢，吓死我了。就是突然有急事，没来得及跟你说。处理好了吗？这次先原谅你。童灵，能不能答应我，以后不管有什么事都要提前说一声？别忘了，答应过我，要好好跟着李捕头唯首是瞻的。好。
统领，你混蛋！你凭什么让我忘记？凭什么你觉得自己命不久矣，就要我不要等、不要盼、不要伤心难过？要不是你师父提前把这个锦囊给我，我现在没准真的已经把你给忘了。哎，统领身受重伤，命不久矣。三年前，你二人因眼反目，为师以同名的半截龙骨为你续命，为你二人争得一线生机。大道五十，天眼四九，你二人原定三劫，待踏日重逢，定能再次携手将眼彻底消灭。事到如今，老夫便再助你们一次。统领啊，恐以忘情咒除你记忆，此锦囊可令咒术失效。你看这儿，哎，这你动起来，快，多洗洗。这个呀，要捋顺了。这个颜色就得这时候用。都过来，全都在这里摆成一排。快点，放在放在放在，别忘了，别忘了，别忘了，都绑上。都往左边。是是是。哎，左边，再往左边来一点。我这一去，不知是何年月才能回来。真的要他一直等我吗？一输输到头，富贵不用愁；二输输到头，无病又无忧；三输输到头，多子又多寿。再输输到尾，举案又齐眉；二输输到尾，比翼共双飞。师母，这是哪家做的扇子？
放下。新娘子不要动来动去的。啊，三叔叔到尾，永结同心配。另一边也戴上吧。没想到，当初说要给我做媒的人，如今居然成了我相公。想不到，当初死活不肯相亲，叫我死了这条心的人，会成为我的娘子。你看我，本来应该是高兴的事，我还把氛围弄成这样。相公，你要记得我，不论发生什么事，你都不可以忘了我。你我今日既结发为夫妻，自然是要恩爱两不疑了。我会一直等你，直到你安然归来。娘子，不知羞。哎，我这也是有道理的，好不好？毕竟你马上就要回北海修行，我可是要守活寡的。
一点都没干，消消气儿啊。我们不是说好了要将我这半身龙骨还给他，你是和佟林一起联手骗我吗？竟然还是对我失了忘情之后。你告诉我，佟林现在人在哪儿啊？我是不是连他最后一面都没见到？哎呀，天生万物，因果巧合，缘分这事儿啊难以琢磨。我这徒儿早就料到这忘情咒会失效的。岳老公，当初我徒儿为了救你性命，求我为他护法，现如今又换作你，让我帮你取出龙骨还给他。但是你可要知道，活人取骨必死无疑啊。三年前，若不是佟林一次次出手相救相助，我跟我师父早就一起丧命了。如今已过三年，师父的遗愿我已了解，我与他的情缘也算是有了结果，我已经没什么好遗憾的了。他从来都没有亏欠过我什么，而我如今也该将我欠他的东西还给他。岳老公公，这一次就要劳烦您了。我知道了。好吧。
出来！